从此，南通森林野生动物园的许愿池就是全世界最灵的许愿池了吧？因为2岁的女儿身患恶性肿瘤，家长打电话给南通森林野生动物园，希望可以退掉年卡，让所有的钱都可以用在治疗上。园方听到小朋友的情况之后，不仅立刻办理了退款，还第一时间为小朋友进行了捐赠。除了5万元现金之外，还将动物园许愿池里的12083枚硬币也全部捐给了小朋友。不是12000元整，而是12083。每一个能为小朋友带去祝福的硬币，一个都不能少，多一个也好。12083个带着美好祝福和心愿的硬币，在这一刻化作了帮助小朋友战胜病魔的力量。许愿池这次真的实现了愿望。除此之外，园方依然为小朋友保留了年卡权益，依然希望小朋友在康复之后可以继续回到动物园。带着这么多人的祝福，相信小朋友一定会健健康康，总有一天能继续畅游动物园的。